它这个 area 是在 combined school 的后面。大水退去后，慈济古晋智慧动员41位志工走入重灾区进行勘查慰问。路旁随处可见堆积大量的垃圾及损坏家具。完成勘灾造册后，志工即刻讨论发放的筹备工作。距离古晋市大约40分钟车程的石龙门县有3个重灾区，慈济志工挨家挨户送上祝福包。从今天开始，平平安安。志工除了分享静思资粮，也宣导竹筒岁月精神。回想水灾当时，灾民人心有余悸。安抚灾民不安的心，发放当天正好也遇上了阿公的生日。大爱的脚步踏上受灾的土地，抚慰不安的心灵，给予重建勇气。带新闻真善美志工马来西亚综合报道。